好，那其实 Peggy 还想邀请这个陈零九来跟我们介绍一下专辑里面的第二首歌。其实这首歌也算是主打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这是第二波主打。对，而且他其实刚在这个访问前啊，陈零九跟我说，哎，这次 MV 你没有看吗？嗯，它很特别，特别的点是在哪里呢？就是它是一镜到底，有，所以我刚刚去补看了一下。对对对对，还蛮特别，怎么会想说这是要用这样的手法、就是那时候跟导演在讨论，对，然后我们在聊说是不是拍一些比较不一样的东西，对，然后我们就有想到了这个一镜到底这个东西。那当天是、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玩的一个就是体验呐、对，对呀、因为来来回回真的走了蛮多次的，然后有一次很好玩，就是走那次走得很完美，然后什么都很好，就走到最后面的时候，结果没电是不是？不是，有那个警察在开单啊！我为什么会警察？不是，就是那边是徒步区，然后不知道有一台摩托车骑进去，然后警察把他抓了，所以那个镜头就带到那个警察在开他的单这样，所以这是有把他剪进去吗？最后 没有啊，就没有用啊，对，因为他是一镜到底嘛，对啊对啊。OK OK， 那可不可以跟我们说一下介绍这个故事？因为你每一首歌其实都有一首故事，对不对？都有一则小小的故事。对，那而且我觉得这样，这首歌的名称好特别哦。对，没什么，只是有些话，好像后面还要接什么，可是他却没有了。对，那这首歌简单讲，它是一个我脑海中的回忆跟一个小故事啦，就是我自己也算是我脑海中编织出来的一个故事。然后它是在讲说一对恋人，然后他们要分开了，那男孩子不喜欢女孩子了，可是在他们分开的那个晚上，女孩子跟他说了一些话，然后说完之后，男孩子才发现说哇，原来是就是你是这么的爱我这样子。对，那可是已经来不及了，就是女孩子已经东西收好就走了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就留下男孩子一个人在那边。那这首歌的歌词呢，它其实是一封信，就是这个故事里面这个男生写给这个女孩的信的内容。对，信的内容、对，好特别哦。然后他就是其实这首歌是想告诉大家，就是要珍惜身边的人啊。对，不管是家人或者是最恋爱的另一半，没错没错，对、哇，其实还蛮厉害的耶，而且你里面做了也是有很多的和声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。好了，其实我还蛮想问问你，之后有没有接下来第三张专辑有没有新的挑战，比如说跳舞？有，其实想跳吗？其实我还蛮想跳的。对，因为你看你这张专辑，第二张专辑已经有开始有一些快节奏的东西了。對對對，那我一直很好奇，我就那时候我就想很多，想说我在准备问你问题的时候，我一定要问问这个问题，你有没有要跳舞？有，其实之后可以挑战一下，自己也蛮喜欢的啦。本身之前有练过吗？之前有去上过一两个月的律动课的，那后面因为就是写歌，你知道？对，好、对了，我懒了。为什么写歌是借口吗？好了，希望你第三张专辑现在有在准备了吗？会不会太快了一点？对，有点快了。对啊，没关系。不过我想新的专辑可以有新的不同的尝试，像你这张专辑就尝试加入不同的元素进来。那也希望你下张作品可以跳跳舞给我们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有机会的话。好啊，那也祝你这张专辑一读不回，可以大卖成功。那当然也希望大家如果想知道这个陈零九的最新资讯，一定要上到脸书粉丝团搜寻陈零九，或者后台音乐。没错，那也希望你这个演出顺利，然后专辑大卖，然后可以开演唱会。好的，愿望OK 吗？这愿望 OK 吗？非常 OK。OK， 我也希望对。好，那么呢，今天就很感谢陈零九来到节目现场喽。